牛奶奶，您孙子喜欢粉色呀？是我喜欢呐、啊，我送给他东西自然是我买我喜欢的喽。哎，不用不好意思啊，拿去用啊，拿去用了啊。我不是，拿去用。我就是死也不会骑这辆车。啊，这么好看的车你不喜欢？你认真的吗？真的。那既然你这么喜欢，那不如让给你骑，你得给我骑，怎么样？真的吗？嗯。给你。林子路，你等一下。林子路，你听不听得见呢？是不是变化这么快？小姐，生蚝哥，你好拉风哦，这小本车不错哦。说够了没有？走了，生蚝哥，拜拜，生蚝哥。